一台深空灰色的小六，在车上充了一次电就自己关机了。之前打电话，对方听得不太清楚。好，咱们先将手机拆开。打开手机，看着内部还可以，屏幕换过盖板。咱们将盖板螺丝取下，加表检测，开机。开机，电流定在200毫安，不开机。手机没有任何反应，而且不联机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由于不联机的话，先测一下硬盘的工作条件，测一下主板工作的供电。由于这台手机是车载充电器充电不开机，咱们首先考虑 U2， 咱们换个 U2 检测主板电流正常，咱们装机开机。屏已经显示苹果图标，等待开机。好，手机成功进入系统。手机功能正常，充电也正常。打上尾部螺丝，在这也建议大家充电的时候不要摆手机，尤其是车载充电器，电压不稳，最好在插座上充。